千万不要来越南吃河粉，不然你就回不去了。小编今天要介绍越南河内2家超强河粉，必须收藏起来。第一家有米其林光环加持的越南河粉老店，平常用餐时间没有排队吃不到，满满一碗台币90。店家的牛肉可依部位等级熟度来挑选，汤喝起来味道清甜，非常温顺。河粉吃不饱还可以油条沾河粉汤，是越南这里的招牌吃法。第二家是在地人推荐的河粉店，就算不是用餐时间，一样高朋满座，牛肉吃起来软嫩，分量也十足，汤用大骨熬制超浓郁，鸟边可以干掉整碗。当然经典搭配油条也不能少。我是鸟边，想看更多好吃玩，记得追踪。